这是一个电流表，这是一个电压表，那这个呢 ？CPU 表。在大家熟悉的电脑任务管理器里，可以看到 CPU、内存、显卡的使用率和温度。要是将这些数据展现在现实中会怎么样呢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做的东西，代号 BB Monitor。我打算用几个表显示电脑的资源，每个下面都会加上 RGB 的 LED 灯，电脑上面会运行一个软件把数据传给他们。如果不够的话，还可以搞多几个集连起来显示更多东西。好，想清楚之后我们就立马开工。首先是制作外壳，我用激光切割加工出了这些单面磨砂的黑色亚克力，然后就可以用亚克力胶水把它们粘起来，将光滑的内侧留在里面，外侧先不撕磨，以免被污染。在粘好之后就可以撕掉，这样外壳就做好了。我挑选的是三伏两成的电压表，体积也是相对较小的。将它接上线，然后装到外壳上试试看。当给电压表施加不同的电压时，它的指针就会指向不同的位置。但我们要怎么将电脑上的数据传输到这个表上呢？下面就要来到电路部分。我设计了一个电路板，上面有 MCU 和各类连接器，方便我们连接表和 LED。 一共用到的两块电路板我都是在嘉利创上面制作的，只需要在网上上传我们的设计文件即可下单制作。支持的板类有很多，现在还有更少限制的六层板免费打样等福利。当我们有更高级复杂的板子的时候，也可以选择更高阶的工艺。嘉利创支持的选项有很多，目前甚至做到高达32层板来满足我们更多需求。下面就是代码部分了，单片机里主要有控制 RGB 灯效的代码，以及最核心的接收数据和输出电压的功能。在电脑上我也做了一款很漂亮的软件，连接后点进其中一个设备，就可以在里面设置它要显示的内容了，比如 CPU 各个核心的使用率，还有其他一些东西。然后它在后台的占用率是非常低的，不用担心会卡，因为它用的是 Tori 框架写的，后端是 Rust， 前端是 Vue， 这样既有好看的界面，也有不错的性能。最后我们就要把这些表盘换成我们实际要显示的东西。我做了几种不同风格的，分别是复古风、现代风，还有法力喽。搞好这些东西以及处理一些小细节之后，我们就算大功告成了。最后我做了三个，分别显示 CPU 的前16个大核心，以及最后4个小核心，以及显卡占用率和内存，还有 CPU 和 GPU 的温度。我把它放在显示器后上方一直以来空着的地方。在通上电以及设置好软件开机自启之后，它就会自动连上了。待机状态下看不出什么变化，我们是时候给电脑上点压力了。在渲染视频和跑分的时候会更加明显，你甚至可以看到一核有难多核围观的场景。在玩游戏的时候也会有一些帮助，比如你可以明显感知到游戏什么时候在加载，也可以观察到有些游戏对电脑的占用率并不高。而有些游戏会特别占用 CPU， 甚至有些优化差的游戏会在加载的时候把你电脑直接榨干。
还有发现个有趣的现象，在电脑负荷不高的时候，只有四个能效盒在工作。这就是我做的 BB Monitor 性能监视器。如果你有什么好的想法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代码和 3D 图纸都是开源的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找到。这个项目不算很难，我觉得挺适合新手入门的。感谢你收看这个视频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太久没玩了。